手！放手啊你！流氓变态禽兽！放手啊！你放手！放开我！放开！喂，我饿了。喂我，每次哭完，肚子就会饿。这时候，姐姐就会做最拿手的食物给我吃。子婚，这样才能保下你。今天哭太久了，所以饿了。好，我有法子告诉琉璃我的秘密了。如此，只要龙心大悦，就什么都好说了。那么接下来，我试着做一碗刀削面，你们大家帮我试吃一下，看看皇上会不会满意。李瑶姐姐，我好像又饿了。哈哈，机智的我出门前带了一包点心。这被饿狼追赶，才进来躲躲的。我俩也是住店的，肚子饿了下来找东西吃。既然你也饿了，就跟我们一块吃吧。